Hello，大家好，我是小陈，今天又来修一个小电路板，这也是一个网友寄过来的，是我一个老乡从宜昌寄过来的，我们给他看一看吧。我们看一下啊，这个电路板呢还没拆出来啊，好像不大啊。我们看里面放了一个纸条啊，上面写了什么插头、油棒。温度感应头、温度显示开关啊，我们不管它这些东西。我们这拿到一看呢，这就是几个继电器啊，然后有一个变压器，这里还有一个7805啊，但是这里它应该是有一个显示板、控制板，它没有寄过来。那么像这种呢，其实这个电路板是非常简单的，我怀疑它这个问题呢应该出在控制板上啊。那么像这里我们查的话，就只能查一下这个供电有没有啊。它这个220进来之后呢，通过这有一个变压器啊，这是220伏转12伏的变压器。通过这一个小桥堆整流滤波之后呢，通过这一个7805啊给后面供电的。然后这个12伏呢，同时还给这3个继电器工作啊。其实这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驱动电路啊。我们通过这个控制板来控制这3个继电器的通和段，来控制后面的负载，非常简单啊。但是它这个控制板没拿过来呢，我们就只能盲修一下这个位置啊。我们看这个供电有没有问题，供电没有问题的话，那就没办法修了啊。所以说大家记东西的时候一定要记全啊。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好，我们首先这个万元表打到负明档，我们测一下这个保险有没有烧啊。保险是没有烧的。它这2根线呢，这里写的有 ACL、ACN， 就是零线和火线进来之后呢。通过这里啊，直接到了这个变压器的初级的一个角，然后这边呢，是通过这个保选啊，这一口通过这个保选，大家可以听一下，也是到了这个变压器的这一角啊。那么我们现在直接上电测一下这边这个次级有没有输出这个交流12伏。我们如果有的话，我们就测一下这个桥堆有没有整流之后的直流12伏啊。我们直接通电啊，我们打到这个交流档，我们插电。好，我们直接来测一下这个输入啊，有没有220？这个变压器的输入引脚是有220的，236伏。我们看输出有没有？我们可以看啊，这个变压器的输出是没有供电的。那么有可能就是这个变压器损坏了啊，我们来断电再来测量一下。好，我们断电之后呢，我们直接用这个万元表的电阻档去测一下这个变压器的2个扰阻啊。我们首先测一下次级扰阻，4.9，这是正常的啊。我们测一下这个初级扰阻，我们发现这个初级扰阻这个阻值是无限大啊，说明已经开路了已经开路了。我们也可以用指针表来测量一下。我们用指针表的10K 档，现在是已经开路了啊，这个表针是没问题的。那么这就这个变压器坏了啊，我们只要换个变压器就行了啊。好，这个变压器我拆下来看了一下呢，我怕是这个角这里的这个线没断了之后呢，就可以修一下啊。但这个变压器呢，并不是啊，它是里面开路的，那么我们就只能按这个尺寸去买一个了啊。好，这个变压器呢我已经配回来了啊，也把它装上去了。然后我们现在来通电测量一下这个电压啊，我们看这个电压有了没有。我们插电啊，首先测一下这个10几伏的电压。16伏正常。那么我们再测一下这个5伏，它的5伏给这个前面的一个控制板供电的啊，也正常。那么由于它这个没有控制板呢，我们只能手动给这个驱动芯片一个信号，让它来驱动一下这3个继电器啊。它这是3个继电器，看有没有这个继电器的响声啊，大家仔细听一下。我们直接给它一个供电这个角有，然后我们看这个角。这个角也有，我们看这边最后一个角。这都是有，那么说明这3路驱动都是可以把这个继电器驱动的啊。那么这块板子肯定是没问题的。那么
它应该回去接上这个主板啊，还有这个控制板啊，控制板前面这个按键它会通过它这个单面机的信号来驱动这几个继电器啊。好，那么这台板呢就是这个变压器损坏了啊，没有这个供电，导致这个驱动板不能正常工作。好，那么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